鲲鹏展翅9万里，翻动扶摇羊角。背负青天朝下看，都是人间成果。炮火连天，弹痕遍地，下到棚间去，怎么得了？哎呀，我要飞跃！感谢这个多伦多文化界名流刘思远女士圣邀。我是加拿大中文作家协会的会长燕飞，燕大侠。中文是世界上最美丽的语言，很荣幸能和今天到会的各位一样，能够用中文去交谈、去写作、去交流啊。那么我在国内的时候是以文学创作为主在体制内负责文学杂志，然后文联，然后也创作了一些作品，也获过奖。当年我的作品20-30岁的时候，那时候也是风靡一时，洛阳纸贵我的书起印刷就是几万册这个样子。海南梦幻3部曲，大家在网上还可以搜索到我主要以写小说为主。那么写诗呢，刘思源女士想让我聊一聊，就是关于写诗，诗歌的创作，诗歌的朗诵。那么我在大学校园，这个写过一些新诗，那都是一些爱情诗也认识一些带有桂冠的诗人，像北岛、舒婷、翟永明、王小妮、多多但后来我写诗呢，主要是兴趣在写一些古体诗古体诗，包括我朗诵也喜欢朗诵这个唐诗宋词长恨歌琵琶行我都是把它背下来的新诗写了一些那么不是太多写的都是一些这个爱情方面的花前月下的，这个高山流水的那么我今天这个场合给大家朗诵一首伟大的现代诗人独立寒秋，湘江北去，橘子洲头，看万山红遍，层林尽染，漫江碧透，百舸争流，鹰击长空，鱼翔浅底，万类霜天竞自由。畅辽阔看苍茫大地，谁主沉浮？携来北旅曾游，忆往昔，峥嵘岁月稠。恰同学少年，风华正茂，书生意气，挥斥方遒。指点江山，激扬文字，粪土当年万户侯。好，曾继否到中流击水，浪遏飞舟。谢谢，此处为掌声。谢谢。